大家好，我是修家具的老张，今天维修一块大果紫檀实木大板，由于开裂严重，这次打穿钉和燕尾榫相结合的方法进行维修。先打孔穿入丝杆，开裂处用红木胶铺满涂匀，拧紧螺丝使裂缝完全恢复。开裂处再用燕尾榫局部固定，防止后期开裂。打磨平整，用色粉上色，毛笔画出木材纹理。由于裂缝完全恢复，局部用色巾找补。有你跟我就已经足够。最后再打一遍蜂蜡保养一下，一张无拼无补的大板就诞生了。大家看看怎么样？维修前，维修后，谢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